不是买回来了吗？买回来都黑天了，昨天下了一天雨，今天正好这个天儿阴的呼啦的，也不下雨。
着。哎呀，我说话都听话呀。你像我的，你看我这样一个手，两手把就把它给你收拾了。这个脱轨机收拾一天还没有收拾完，还有点活明天干吧。反正大体都收拾完了，我们晚上吃饭了。多了不跟你们说了啊，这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。